而饶舌歌手葛仲山昨天在台大体育馆开唱，除了请来安心亚助阵之外，还请到的是相当意想不到的特别嘉宾。Disco 天后比利站台驻唱，金曲饶舌新人葛仲山首次在台开唱，嗨翻全场。几乎淡出演艺圈的比利难得跨岛亮相，还一起拍摄 MV。葛仲山新作还没曝光，却传出疑似毁损国宝，遭到台铁列为黑名单，还索赔近万元。葛仲山事后诚恳道歉，直来直往的作风也让不少大牌明星都愿意跟他合作。宅男女神安心亚一袭薄纱搭配迷你裙，装扮性感，让气氛更加沸腾。两人还在舞台上和歌迷玩起自拍。不标准的国语，随性唱腔，自称饶舌界邓丽君的葛仲山，首次开唱就让人见识到他的魅力。记者王彦君、李冠姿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